你的锅，你凭什么卖啊？哦，卖下去，你钱怎么了？给我卖1000块钱就卖上去了。好好的被你搞成这样，你真是何苦呢？我真不知道怎么跟我妈说。星哥，你去拿快递了？我还以为你干嘛去呢？这是什么？哎，别提了。这什么东西这么贵重啊？还挺重的，补的里三层外三层的。哎，别说了，还花了我40多块钱邮费呢。一般你买快递的话，不都是卖家出钱吗？不都怪你。你买的快递怎么好像怪我呢？这搞笑。你不是说锅不卖吗？好，现在锅退回来了，好了吧？锅退回来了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啥挺好的？快递公司把我摔坏了。摔坏了？你没开玩笑吗？好好的怎么摔坏了呢？摔的严不严重啊？但是卖的我的新的怎么又坏了？人寄回来都全是废物品，你拿去的时候能没写吗？拿去我再三跟他叮嘱了，关键他没有帮我包好啊。再三叮嘱了没包好，那你找他，那肯定找他。我好好的锅，这么贵的锅怎么搞坏了呢？找不了啊。怎么找不了啊？你没保价吗？没保价，谁想着寄个东西还保价？不是锅其实1000块钱，你不保价，这不是好的没坏哦？是不是别人不想要给退出来，退出来也好，我正好不想卖。哎，不是，他底下那个烤盘那个把手全碎了。这个怎么成这样了？就是说嘛，快递摔的嘛。看、这边都是伤。你看这一块，到处都是擦伤。那就断了，断了怎么用呢？用这也擦成这样了哦。这边的漆全都掉了，你看。全新的锅哎。哎，这边也不行，到处都是黄的。我要知道，我肯定不让你卖的。好多锅摔成这样，快递公司是一点都不赔吗？这赔最多赔邮费。邮费多少钱啊？40几块钱吗？这也太少了吧！我看着都好心疼哦，我妈买的我就用了一次，这断了也能用啊。这锅还行不行啊？没有坏，我拆开试一下。哎呦，这还能通电，应该是没事。试一下。哎，算了，这次现在买个教训吧。你下的什么贵的东西一定要保价了，不然快递公司肯定不会赔的。这怎么算呢？他把我东西摔成这样，我明天肯定找他。找他找他嘛，你肯定不能赔原价了，这不用想的，这次赔了个运费。我明天找他。你赶紧睡觉吧。哎，不管你了，真的，看着我好心疼哦。啊，你自己搞吧。